干贝偷走美味的贼，盘牙滑顺口感波士顿龙虾也被鲫鱼快抢走我的干贝，马上揍你管你是谁，干贝在前女友打来我也引不住回，这是我的爱他超坏我只对他耍赖，可是他不爽我吃他给你不痛快， OK 茫茫海鲜之中干贝与我最速配，只要能够吃他料理再久绝不喊累，国中少女的烦恼是爱情是学业还是薯条，隔壁学校的陈志豪突然出现在我面前吓我一跳，天气好热妆还没化好，我的刘海会不会分叉的像面条，知道我不知道你先来找我是不是巧合，我不知会让你哭泣难过忘了